没开灯，我出现幻觉了。 出什么事儿了？啊！我的阑尾炎犯了。那我现在带你去医院，或者我去给你买药。明天新人得取消，不能去爬山了。哎，不用，我这是慢性阑尾炎，要手术才能根除。我是想跟你一起睡。啊！我我不是那个意思，你可别误会。 我说出来你可能不相信，我刚刚听到一声很惨的尖叫声。我能不能在你这儿借宿一宿？我就在那边打地铺，我发誓，我什么都不会做的。 病人呢，就应该睡在床上。那你要打地铺吗？我睡你旁边。不太好吧？你都一个人来我房间了，还怕我是坏人？啊，我对你有信心，对自己没信心。 你不怕自己掉下去吗？我睡相很好的，不会掉下去。过来，干嘛？喝点热水，暖下肚子。

我吓坏了，才跑来这儿的。嫂子，我真是你的神助攻啊！这是我给大家准备的营养早餐。你现在开始研究营养学了？有一阵子了。好吃吗？ 还不错，这个方向很适合你，好好努力。嗯。脸色很差，气血两亏。忍初啊，你还是要注意身体的，不能太操劳。毕竟今天我们是要爬山的，也不能太放纵了。虽然你还年轻。嫂子。 你们俩昨天干嘛了？什么也没干啊，我沾床就睡了，床很舒服，被子也很软，睡一觉起来，我阑尾都好了。人初，你没睡好啊？我知道你全好了，不然昨晚也不会那么有劲儿。 为什么不告诉我交流生的事情？要分开一年呢？难不成他喜欢上异地恋的感觉了？所以觉得问题不大。可我不行啊，我不要云恋爱。把手给我。是不是我独立女性的人设太强了？ 让他觉得我不在乎这些，人家也想要甜甜蜜蜜腻腻歪歪，他都不想跟我腻歪吗、哎？小心，是不是累了？前面有一座小山峰，景色特别好，我们去看看，然后去找西白他们会合。很近了，坚持一下。嗯，走吧。 美馆，表哥，你特意带我来的吗？你也觉得我充满了艺术性？没你这样疯疯癫癫的艺术。我带婉婉来的，跟我来。 在这等我一下。啊！婉婉。啊，这绿色是什么意思啊？爱是一道光。 遇到你发慌，喜欢吗？这是我送给你的礼物。嗯，挺特别的，就是照的我有点慌。事实上，我们可以在光存在与不存在的地方停止视野渗透。这个道理就像是白天我们看不见星星。 只有等星星周围的光线弱下来，星星本身才会显露出来。同样，我们看不到爱，尽管它存在，无限多，并且永恒。所以我就想到了这个办法，把它装满这间屋子，然后送给你。光是一种电磁波，有它自己的波长。 而绿光的波长正好是五百二十纳米。五二零，原来是这个意思啊！比克生的浪漫可真是惊心动魄。这些你什么时候准备的？我父母认识这里的馆长，上次在机场。 我让他们帮我拜托了馆长，借我用一下、嗯。这是我收到过最浪漫的礼物。还有一件事情我没告诉你，有一个为期一年的交换生项目，我们又要开始异地恋了。其实我知道了，虽然我很舍不得你。 但你放心，我会支持你的。我也会在学校好好上课，做一名优秀的女朋友。昨晚上我看见，因为有我在，你睡得这么香，这么有安全感，我就知道，其实你心里还是一个小女孩，所以更加坚定了我的想法。我想让你看到这一切，想让你知道，你就是这些光的中心，也是我的中心。 更是我的终点，我看见了，你也是我的终点。这两人到底在说什么呢？就不能大点声？还有这绿油油的到底什么情况啊？星雨，你想听情话，我也会说。 孺子可教。来，先说两万句我听听。婉婉，肚子还疼不疼？不疼了，我自己也算个小医生，别担心。那你疼的话一定要跟我说。嗯。刚才某人干嘛特意站在我和安家县中间啊？ 恰巧有位置，没注意。哦，我还以为是某人不信任我。这样的话，一年的异地恋可怎么办啊？我对你很信任，而且我相信我们的感情一定能经历起异地恋的考验。哎、啊，说到这个，我想给你办个欢送会。 一次有仪式感的离别，等你回来的时候，再办个欢迎会。好啊，你打算什么时候？下周有空吗？五月二十四号。那是什么特别的日子吗？哎、嗯，不是什么特别的日子。你打算怎么办？需要帮忙吗？不用，我想给你个惊喜，你负责出席就好了，我和顾桥能搞定。那我就拭目以待了。 计划有变，从现在起你是双面间谍了。而我们在制作的时候，也可以在里面加入几滴柠檬汁，这样也是能够很好的去除蛋腥味的。王王给我发信息了，你到底有什么指示？撒谎的事我可干不来啊！就是。 仁初，别欺负我们家乔乔啊！不算撒谎，只是把时间和空间做了一些转换。你先假装配合他，帮他策划欢送会，但实际上是当天把他带来我准备的生日会，给他双重惊喜。就这样？就跟做题一样，先把解写出来，难度再慢慢讲然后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演技了。双面间谍，我可以的。 是背叛我们的友情，都是为了他们的爱情啊！之后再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适量的糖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你们回去自己练习一下，有什么不懂的回来问。好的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嗯，可以啊，社长大人，有模有样的。 别取笑我了，你怎么来这么晚？呃、啊，我老师找我，我也不敢不去啊。你找我什么事儿？我想在我生日那天给任初办个欢送会，你们两个在一起的第一个生日啊。嗯，那欢送会打算怎么办？我想找一个特别点的地方，特别的地方。 我好像有个特别的地方可以选，给你看看，啊，就是这个，这是我前两天刷帖子看到的，沉浸式剧本杀，古色古香的庭院，还有好多本可以选呢。你不是经常玩吗？你可以展示一下你超高智商，带领学霸走向胜利。<laughs> 好啊好啊，你揭发我，嗯，我来预定。 这价格，嗯，梦想很丰满，现实太骨感，太贵了，我没钱了。巧了吧，我欧皇附体，抽中了霸王餐，你去选本吧。顾桥，你是天使吧？天哪，这个不错，合家欢搞笑本适合五至八人，大家可以一起去。 也不是不可以，可是这么大的场地，你不准备选一个刺激点的？刺激在快乐面前一文不值。你生日，你说的对。剧本杀不刺激，哪来的快乐呀？还是人初选的本好、啊。别再买了。 我们是有购物清单的，这些东西可都是你不能吃的，乖，放回去，听话、啊，走吧。我不要，我走累了，我想坐车里，你推我。购物车不许坐人的。我不管，我脚疼。 那要不你背着我，星宇，你的脚只是轻微软组织挫伤，在用药后四十八小时应该就痊愈了，脚不应该痛了。但是星宇累了，我会一直背着你。 人出，目标已出发，目前一切顺利。啊？为什么不让我叫上人出一起啊？呃，地方这么远，一起还能少点打车费。你得先到，先选剧本，安排起来，给他个惊喜啊！嗯，他和翻译一起过去就行。 嗯，那我得选一个有意思的角色。对，嗯，饭已就位。 就位，云珠学长，我们先去换衣服吧。我帮你把衣服拿过来。谢谢。汪宇啊啊，听说你说我们俩并排为校园两大男神？这这这,这，我我吹的，感觉和你摆在一起说有面儿，也没有。你的成绩很好，天赋也很好。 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你就会成为外语系的风云人物。我期待那天的到来、哎哎哎。任出学长，等等我，我会努力追上你的。